人们常说出生和死亡是自己唯一不能决定的事，但有些人却是个例外，他的出生从一开始就是被规划好的，他存在的意义就是作为姐姐的活体捐献库。母亲莎拉曾经是一位出色的律师，父亲布莱恩是职业消防员，他们养育了三个孩子，哥哥杰西、姐姐凯特和小妹妹安娜，一家人住在大房子里，看上去和谐又幸福。然而在这样完美的外表下，却满是危机四伏的裂痕。姐姐凯特五岁时被查出患上了白血病，生命时刻受到威胁，莎拉果断地辞掉的工作，全职照顾凯特，夫妻二人想尽办法挽救凯特的生命。然而父母和哥哥都不能和他的白细胞抗原相匹配，国家骨髓登记处可能会有合适的选择，但有很大的风险会出现排斥反应。这个消息如同晴天霹雳一般，整个家庭都笼罩在阴云里。面对心急如焚的凯特父母，思虑再三的医生给出了可能是挽救姐姐的唯一方法，兄弟姐妹中可能出现匹配者，而脐带血治疗白血病堪称奇效，在胚胎植入前进行基因诊断编辑，试管婴儿就可以达到100%的匹配率。虽然这不被法律允许，但年轻的妈妈莎拉下定了决心，无论付出多大代价都要拯救女儿的生命。于是小安娜带着拯救姐姐的使命降生了。医生通过基因比对技术确保安娜的基因与凯特的基因完美配型。从第一管脐带血开始，十几年来安娜不断被要求向凯特捐献白细胞、干细胞、骨髓，而功夫不负有心人，凯特在父母的精心呵护与妹妹源源不断的供给之下，突破了医生对其判断的只能活到五岁的预言。然而随着时间的流逝，姐姐的情况日益恶化。这一天凯特在家里病发，母亲莎拉撞开门后，急救人员才把反锁在房间里的凯特救了出来。医生告诉大家，姐姐撑不了多久了，因为身体虚弱，现阶段化疗已经解决不了问题，而且更紧急的情况是她的肾功能开始衰竭。看着凯特的生命一点一点的流逝，绝望的莎拉不允许自己放弃，也绝不允许凯特放弃。几乎是没有意义的，大家都默认由安娜向姐姐捐献一枚肾脏，这是彻底解决凯特危机的最佳方案。而作为母亲的莎拉甚至从没想过安娜可能会拒绝，她理所当然地认为家庭成员们都必须以同样义无反顾的姿态与她并肩战斗，而她只有一个目标，凯特必须活着。可是一向毫无怨言的安娜在这一次却像是沉默了许久的火山，心底的委屈彻底地喷涌而出。她典当了心爱的项链，跑到律师事务所请求声名远扬的律师亚历山大帮自己打官司。安娜不想再继续捐肾了，即便她知道这么做的话姐姐肯定会死，她也要将自己的父母告上法庭，诉求自己的人身权利。当妈妈莎拉得知小女儿要起诉自己不愿救姐姐后勃然大怒，扬手就是一记耳光。当天晚上全家人召开了一次家庭会议，给妹妹安娜一个解释的机会。饭桌上小小的安娜据理力争，如果只有一个肾，便意味着我不能怀孕，不能喝酒，不能运动，一生都要很小心。虽然作为母亲的莎拉难以接受，但父亲布莱恩却很理解小女儿安娜的感受，他不想再像以前一样对待女儿了，他想尊重安娜的选择。但听闻此言的莎拉却仿佛被族群背叛的野兽，他怒气冲冲地找到女儿安娜的委托律师亚历山大想讨个说法，但亚历山大却很明白这些年安娜经历的什么，11年里住了8次院，6次导管插入手术，2次骨髓吸引手术，2次干细胞清除，小小年纪的她竟经受了如此之大的折磨。莎拉无言以对，不可否认她是个好妈妈。当年凯特因化疗被剃掉头发钻进被窝不愿见人的时候，莎拉为了鼓励女儿二话不说也给自己剃了个光头，一家人就这样无惧路人的探究质疑的奇怪目光。他们开心的逛街，全家挤在一起拍搞怪的大头贴，其乐融融，温馨之至。而这么多年来，莎拉将自己全然奉献于同病魔争夺凯特的持久战，不惜一切代价，没有一丝停顿，以至于他像走火入魔一般对生活中的其他部分视若无睹。布莱恩失去了作为妻子的莎拉，儿子杰西患有阅读障碍，夫妻俩却无暇照顾他，只能忍痛将年幼的杰西送到寄宿学校接受纠正。孤独的杰西企图通过叛逆的行径来吸引妈妈的注意，但那都是徒劳的。于是这个落寞的青春期男孩很早就搬到家里的车库独自居住。安娜很重要，但她的重要是作为供体的重要，她必须根据姐姐的身体状况随时待命。她住院打针服用不适合儿童的药物，
家里人人都能看到，这对安娜不公平，妈妈莎拉却看不见，或者说是不愿意看见。法官是个善良的女人，她将小安娜找来了解情况。小姑娘承担着照顾姐姐的重担，但是她从来没有因此而抱怨过，她从心底里愿意照顾姐姐。当法官问道那些手术是不是很可怕时，她情不自禁地落下了眼泪。凯特也很懂事，她深知家人为自己付出了多大牺牲。医生说凯特的整个身体系统都在衰竭，自己已无能为力的，但莎拉却不允许遭受病痛折磨的凯特放弃。她不允许凯特消沉赖床，不允许凯特沮丧难过，不允许凯特做任何不利于治疗的事。凯特的欲望同样被妈妈忽略得干干净净，她早已失去带着病痛继续活下去的意愿。她背着莎拉尝试自杀，却最终无法下定决心，因为她深知失去她是莎拉生命不能承受之重。莎拉接近于癫狂地与主治医生争执，因为他们居然敢建议让莎拉出院等死，而不是与他同心协力再一次用先进的医疗手段延续凯特的生命。为了不让家人担心，凯特强忍病痛，面带微笑地接受着命运带来的难以承受的重量，病痛的重量，亲情的重量。上天似乎也心有不忍，向凯特灰暗的日子透下一丝光亮。凯特在医院里邂逅了一生挚爱泰勒，泰勒身患急性髓细胞白血病，或许是因为感同身受，两个小只的感情发展迅速，很快便坠入了爱河。泰勒待凯特很好，住院时一直陪伴在身边，安慰他，鼓励他，就连一旁的莎拉也是看在眼里，暖在心中。这对俊男美女以最美的姿态前去参加舞会，之后又将身体交付给对方。泰勒的出现大大缓解了凯特的病痛，带给他无尽的快乐。然而好景不长，泰勒最终还是没能战胜病魔，先与凯特离开了人世。而这段感情也像是一剂强心针，用他特有的温柔的回忆默默地支撑着，让凯特能够有力量面对疾病带来的一次又一次折磨。莎拉为了女儿的案子不眠不休，查遍卷宗。这天病重的凯特突然想去海边看看，为满足女儿的心愿，父亲布莱恩经过医生的同意后将凯特带出的医院。莎拉得知后勃然大怒，她觉得老公这是在谋杀女儿，两人在大庭广众下撕扯了起来。14年来布莱恩第一次没有听妻子的话，他带着三个孩子毅然决然地驾车离开，来到了凯特心心念念的海边。虽然凯特行动不便，但远远地望着在沙滩上尽情嬉闹的哥哥与妹妹，他露出了少有的灿烂笑容，温情地亲吻着父亲的鼻尖。这时冷静下来的莎拉也赶到了，看到眼前温馨有爱的情景，他终于理解了爱人的做法。潮汐拍打着海岸，像一首美妙的乐曲，抚慰着一家人受伤的心灵。法庭审判的当天，几乎所有人都同意妹妹应该给姐姐捐肾。直到妹妹安娜的辩护律师亚历山大开始向母亲提问，从安娜的角度考虑，做的是不是太过分了？你问过安娜吗？你问过她愿不愿意吗？律师提出的一系列的捐献意愿的问题。事实上，不论粒性白细胞还是骨髓穿刺，对安娜健康的伤害都是很大的。而上述一切问题的答案都是没有。一心想救大女儿的妈妈从来没询问过小女儿的意愿。后来母亲以律师的身份开始向妹妹提问，她步步紧逼，甚至抨击小女儿不顾亲人的死活。儿子杰西看不下去母女二人痛苦的对峙，无奈之下讲出的实情，其实整件事都是凯特的主意，是她请妹妹这么做的。她自知命不久矣，想早点脱离苦海，她曾不止一次和妈妈说过此事，但莎拉却凭借着对女儿的爱与执念一直不愿意接受事实。安娜尽心尽力地照顾着姐姐，但凯特早已受够永无止境的药物与手术了，为了自己也为了妹妹，她想解脱，想去找泰勒，但她知道老妈一定不会同意，所以她才托妹妹去找律师将母亲告上了法庭。其实对于妹妹而言，她深爱着姐姐，一次次亲眼目睹姐姐病发时虚弱痛苦的样子，她是一样的痛苦。她不想眼睁睁看着姐姐继续痛苦的挣扎，但同时她也很害怕，她害怕再也见不到姐姐，她害怕自己这样做会被爸妈杀掉，她不知道该怎么办。但姐姐凯特告诉她，你要告诉他们你也很重要，告诉他们你想踢球，你想当啦啦队队长，如果你很想姐姐就可以到蒙纳特来，我永远在那里等你。最终妹妹把所有的一切都在法庭上讲了出来，莎拉却根本不愿相信杰西和安娜所说的一切。庭审暂告一段时间，法官来到医院与凯特了解情况，了解了这个女孩的真实想法。之后妹妹与哥哥稳冷到凯特的身边，此时的凯特已被病魔摧残得不成人样，
却仍然强作欢颜和众人聊天，向二人表达着自己的感激之情。而此时医生却告诉大家，姐姐的生命大概只剩下36个小时了。安娜向姐姐道歉，说自己没能忍住把一切都讲了出来。姐姐凯特却抱着她说，没关系，你不知道你自己到底有多勇敢，谢谢你。谈话结束后，凯特将妈妈留下，她小心翼翼地拿出一本相册，那是凯特自出生到现在的所有照片。她将照片沿着人物剪下，贴在每页相册纸上，在一旁写下温馨的话语。妈妈莎拉望着手里这一本承载全家人所有美好温馨回忆的相册，温润的泪水夺眶而出。坚强的凯特轻轻抚摸妈妈的秀发，坚定而平和地安慰道，没事的妈妈，我保证一定会没事的。当晚姐姐凯特去世了，妈妈莎拉终于能够勇敢地放下执念，拥抱生活，一切又步入了正轨。莎拉回到工作岗位，重开的律师事务所，爸爸提早退休，致力于城市问题少年咨询顾问的工作。妹妹虽然赢了官司，但父母叫她上床睡觉时还是得乖乖听话。最棒的还属杰西，他考上了一所一流的艺术学院，还拿到了奖学金。但不变的是，每年凯特的生日大家都会一起去度假，而且每次都会去同一个地方。虽然姐姐已经离去，但安娜坚信总有一天两个人一定会再次见面。对于一个家庭而言，每个人都是彼此的守护者，但无论如何选择都会有人受伤，并且没有最佳解决方案的存在。对于母亲莎拉而言，她的执念是我爱你，你一定要活下去。对于妹妹安娜而言，我爱你是你想走就走吧。生命有时候就是这么残忍，你不得不学会放弃，学会接受挚爱的离开，学会拥抱不断变化的生活。与电影中家庭与爱大团圆的结局不同，小说的结尾是小安娜最终赢得了官司，却意外遭遇车祸，医生宣布安娜脑死亡，她的肾脏被第一时间摘下送到楼上移植到姐姐的身体里，安娜永远成为了姐姐的守护者。